我们在家炖鸡块时，有人焯水，有人直接下锅炖。其实这两种做法都不对。要想炖出来的鸡块不腥不柴，软烂入味儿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好吃到连汤汁都不剩。首先，鸡肉里面先加入1勺食盐，再加入1勺面粉。食盐和面粉有很强的吸附性，可以吸附掉鸡腿上面的灰尘杂质，还有一些血水。抓拌均匀以后，再倒入一些清水，把鸡腿肉先浸泡上20分钟，把里面的血水逼出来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来切一些小葱，再准备一块生姜，切成姜片，再准备一些大蒜，切成蒜片。小料切好后放入盘中，再准备1颗八角备用。再准备2个削好皮的土豆，切成小块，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这时候把浸泡好的鸡肉用流动的清水清洗干净，一定要多清洗2遍，直到把水洗清澈为止。清洗干净以后，再放入漏筐，把鸡肉上面的水分控一控。接下来起锅烧油，油热放入几粒冰糖，开中小火把冰糖炒至化开。我们炖肉时可以先炒个糖色，这样炖出来的肉不仅颜色更漂亮，而且还可以去腥增香。最后把糖色炒至这种焦糖色，接着再把鸡肉倒进来，翻炒均匀，使每块鸡肉上都能裹上糖色。炒好之后，再把小料倒进来，继续翻炒，把小料炒出香味，把鸡肉表面的水分炒干，炒至鸡肉收缩的状态。接下来再加入一些生抽，再加入一点老抽，把鸡肉炒至上色。炖鸡腿时不要再焯水啦，焯水营养会流失掉，而且口感特别容易发柴。炒好之后，再倒入没过鸡腿的开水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加开水，千万不要加凉水。加入冷水，鸡肉会热胀冷缩，吃起来口感特别容易发柴。在炖的过程中，如果上面有浮沫的，用勺子撇去上面的浮沫。这个时候先不要盖盖子，先炖上5分钟，让里面的腥味散发出去。5分钟以后盖上盖子，先炖上10分钟。10分钟过后开始调味，加入3勺食盐，把土豆也加进来，把土豆整理一下，让每颗土豆都能裹上汤汁。整理好以后盖上盖子，再炖上10分钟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哇，太香了，口水都要流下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开大火，把里面的汤汁略微的收一下。今天的这道菜米饭又要多加2碗啦。鸡肉吃起来鲜香入味，不腥不柴，土豆一抿就化。出锅之前再撒上一些葱花，相信我，这么做的炖鸡块，老人小孩都抢着吃。看完我的视频，要记得给阿鹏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。下一个视频再见。